看上帝的话语，加拉太书6章9节1节。 하나님의 말씀 갈라디아서 6장 9절입니다. 加拉太书6章9节，祈祷我们行善不可伤志，若不灰心，到了时候就要收成。 아멘. 우리가 이 세상을 살다 보면 억울하다고 생각되는 일들을 많이 我们 당합니다. 在这世界上生活的中遇见很多的冤枉的事情， 성경의 가르침대로 살려고 하면 特别是我们按圣经的教导来生活的话，更 冤枉的事情更见得多。耶稣说：“你打你的右脸，你就是转过来，右脸也有他打。” 这圣经里说，你打我的右脸的话，你就是打别人。你说这样的话多好，多痛快啊！因此，按照上帝的话语来要生活的话，就是什么很冤枉的事情多。 圣经告诉我们，打人的人不说，就是什么，挨打的人你该怎么做就告诉的，这多么冤枉啊！因此我们灰心的，别的人都做好了，可是受的不好的事情是我们，是不是冤枉？ 因此灰心的，灰心的话，因着这个灰心，我们人是灰心。 我们换个立场来想一下，耶稣冤不冤枉啊？耶稣是 不能说话的程度来，他受了冤枉。万一耶稣因着这冤枉灰心的话，那我和大家是怎样呢？万一耶稣就因着冤枉的事情来灰心的话，那我和大家怎样啊？该怎样？ 灰心是什么呢？我们带着自己的想法来进行某一个事情，可是这个我要计划的事情不能成就，因此就是什么灰心，心掉下来是一样的，就心脏掉下来是一样的，没有活的盼望。灰心最可怕的现象是，所有的事情都结束。 灰心的话，那个事情灰心可以，可是呢，灰心的时候呢，不是一个事情来灰心，所有的事情都灰心的。年轻人有潮起蓬勃。我年轻的时候，老人们更向着我说话。 你吃玻璃也能消化，就是没有就不能吃，你给他什么就是吃什么。我也不知道肚子疼是什么意思，来生活的。现在知道，就有点过时的话，就是不好受。现在知道那个。 年轻是什么？潮起蓬勃，希望。年轻人就是腰疼吗？腿疼吗？熬夜也是一去那个桑拿的话，都批发出去了。大家怎样呢？可是现在怎样呢？ 一天熬夜的话，那岁数大的人不行。虽然是这样的年轻人，灰心的剑就是刺透他的心。那样的时候，他所有的都抛弃了。为什么自杀呢？
灰心了，所以自杀， 포기해버리는. 都抛弃了。 그래서 이게 무서운 거예요. 这就是很可怕的。 신앙인이 낙심합니다. 信仰人灰 신앙인이 心， 낙심하면 그 신앙이 모든 것이 스탑돼 버립니다. 기도도 这 스탑됩니다. 所有的都 찬양도 停止 스탑됩니다. 了，赞美、祷告都 말씀 停 듣는 止 것도 了， 스탑됩니다. 听到也停 심지어는 止 교회 了， 나가는 것도 스탑됩니다. 来教会也是停止， 모든 것이 귀찮아지고 所有的 다 都 떠나고 싶어. 就是什么都不愿意做。 누구 와서 뭐라고 하는 아무리 어떤 아름다운 어떤 어드바이스가 있다 하더라도 그의 귀에는 하나도 들리지 않습니다. 再美丽的话跟他说，他也听不进去。 예수님을 3년 동안이나 跟随 쫓아다니며 耶稣3 죽은 年 자가 的 살아나고 死人 안진뱅이가 复 일어나고 活， 눈먼 자가 눈을 坛子 뜨고 起来， 눈을 걸었던 瞎 그 眼 모든 睁开 기적의 眼 현장에 睛， 함께 공유했던 行水 제자들도 面上的门徒们， 예수님이 이제 내가 떠나야 耶稣 되겠다고 行 하는 这 그 些事 말씀 情 한마디에 看见的门徒们，耶稣离开的时候，他们就 내가 灰 다시 心了。 올 것이다 뿐만이 아니라 내가 사흘 후에 부활하리라고 我3天以后复活，我要重新来。虽然这么见证， 들었던 그것도 예수님의 직접적인 음성을 들었던 亲自听耶稣声音的门徒 잊어버리는 都忘记了， 낙심해 都 버렸어요. 灰心了。 요한복음 13장에 约翰福音 주님께서 13章 마지막 主 제자들과 最 제를 后 만찬하시면서 与耶稣基督一起做最后的晚餐，他离开，我要离开。这么说的时候，这门徒们灰心了。 너희는 마음에 근심하지 你 마라. 们14章里说，你们不要担心，信上帝也信我，在我家里有好多的住 하늘의 处。 소망 가지고 이기라고 그 跟他们说，你们带着天上的盼望来生活。 그렇게 소망을 话语的 주셨음에도 耶 불구하고 稣亲自给他们盼望， 그들은 그것을 하나도 듣지 않아. 可是他们没听见。 내가 사흘 후에 갈릴리에서 만나죠. 我3天以后在加利利， 그 말을 듣고 위见갈릴리로 你们。 주님 만나러 간 사람. 而一个人都没有去加利利的人， 기도에 대해서 뿔뿔이 흩어져서 他们都灰 각자의 心 자기의 了，各 생각대로 自 흩어져 回 버렸어요. 去自己的生活 심지어는 里。 부활하신 주님을 만났는데도 불구하고 虽然复活的耶稣遇见了， 곳에다 也 손을 是 찔러봐야 되고 그리고 就是什么， 수밖에 刺透 없었던 他的 이 肋 오학 旁。 시절의 제자들 낙심해서 他们为什么这么做呢？就是灰心了，什么都做不了。 주님도 이 땅에 오셔서 그런 철부지들 같은 主来到这个地 그런 上， 그런 죄인들을 위해서 这样不 대신 懂 죽어야 된다고 하는 不 그 하나님 懂事 뜻에 的人， 주님 为了 억울하셨을까요? 他 안 们死， 억울하셨을까요? 这样的时候，主是不是冤枉呢？ 예수님이니까 아무렇지도 않았을 那 것 耶 같아. 稣的话，也是耶稣是什么都不是吗？这样的事情， 내가 죽을 가치가 있는 놈들 앞에서 죽어야 我就死的有价值的人面前死了才对。可是这个没有价值的人，为了他们死， 얼마나 속이 상하셨는지 多么伤心呐！ 因此，耶稣这样伤心，就汗地流血一样的程度来祷告， 여러분 그 말씀 안에 무슨 这个 주님의 杯 심정이 就 들려 过 있겠습니까? 去。来这样 억울합니다. 祷告的，这个话语里面有什么？上帝啊，我 아버지 왜 冤 나를 枉， 버리시고 为什么你撇 왜 弃 자녀를 我？ 살리시려고 为什么 나를 救 버리십니까? 他们呢？为什么撇弃我呢？ 그런 아버지 뜻이기에 거역할 수 없어. 어쩌면 이것을 좀 벗어나 볼까? 而他知道上帝的旨意不能拒 땀방울이 绝， 빗방울처럼 떨어진 因 거예요. 此这样汗滴流血一样的滴下来祷告的，他没有灰心，接受上帝的旨意，因此我们今天能活下去 중요한 了。 사실은 예수님의 제자뿐만이 重要 아니라 的事实是，不单是耶稣的 선지자의 门徒， 선지자라고 말하는 엘리야도 先知以利亚， 그가 열왕기상 17장에 나타나서 列王记上 사라밧 땅의 17 과부의 章， 그 在撒拉法 먹을 것을 寡 채워주고 妇 그 아들을 面 죽은 前 자를 살려내고 给他们吃， 또 去 18장에 死 와서 的儿子救活 갈멜산에서 他。 850대 1의 还有 대영적인 18 전투를 章 벌이며 里， 승리했어요. 就是800个假先知和征战的时候，他得胜了。 물과 비를就是 마음대로 떨어뜨렸던 不来 위대한 的 선지자 雨也降下了。 낙심해버렸어요. 这19章他灰心了，为什么灰心呢？ 성경의 말씀을 그대로 하면 按照圣经的 그의 话语说的话， 아하방의 부인인 이사벨이 亚哈王的妻子以谢比就是要治死他，他就是灰心了。 我看这句话 이 语的 위대한 时 선자가 候， 그 여자가 죽이겠다고 그것 때문에 발벌 떨었을까? 아니에요. 사역을 하다 就 보니까 想 그 심정이 이해가 되더라. 这个以利亚是就是这个女人要支持他，他 하늘에서 灰心 비를 吗？ 쏟아지게 不 하고 是的，
他天上降雨，就天上降火也是消灭彰显这样的能力。就是以赛亚是以利亚就看见他们不灰心的亚哈王的时候，他不悔改，他们不悔改的时候，他就是灰心了。他这样灰心的时候，这样彰显能力的以利亚，所有的都停止了。上帝啊，你治死我吧！他口里指出这样的话，是死了的以后，所有的都结束嘛？他就这么想。这灰心是这么可怕的。灰心更可怕的是什么？所有的都停止的话，结束就什么？可是呢，罪呢不结束，那时候罪呢更藏起来的，更长起来的。以色列百姓，摩西的引导来，出埃及了，过红海了，他们经历了这么极大的事情。自己所梦的想象和环境是不一样。他们过旷野，没有草，没有树木，没有湖，也是打不了鱼，什么都不能做。他们也不知道前面的路，他们就是担心忧虑。那时候引导者摩西也看不见了，那时候以色列百姓怎么样？就灰心了。我们为什么来到这里呢？我们没有买葬地，我们来到这地上吗？没有吃的，我们来到这地上吗？那时候在埃及的时候，有很多的鱼肉能吃。他们前面是黑暗了，他们都停止了，什么都，他们面前的所有的事情都结束了。以这个来结束的话，那就好了。可是从那时候开始，罪就是长起来，他们变造偶像，就是他们按照上帝的旨意正相反的来做事情了。他们制造了金牛犊，他们崇拜金牛犊，就是说他们就是灭亡了，他们就是败坏了，成为一个偶像者来败坏了。这就是灰心的结果。灰心的话，所有的都结束，在家里也不愿意出来，不愿意学习，为什么我活着也不知道，所有的都结束。근데 이 낙심이란 그래서 이 주님께서 우리에게도 말씀하시고 이제 낙심하지 마. 오늘 이 말씀에도 낙심하지 마. 今天的话语来，上帝对我们说，不要灰心。 낙심은 바다를 육지같이 건넜던 사람도 낙심합니다. 过红海的人也灰心，耶稣的门徒也灰心，天上降下火的人也灰心的。 마귀는 우리를魔鬼让我们持续的灰心，为什么呢？这所有的盼望都要让我们结束。虽然得到上帝的能力的人也好，带着天上的盼望的人也好，所有的都撇弃了，对教会有灰心。 在家庭里有灰心，不让祷告，不让听到，不让赞美，所有的都停止，不愿意做。因此，主在今天通过今天的话语说：“你们行善不可伤志，若不灰心，到了时候就要收成。”主向着我们说：“不要灰心。” 重要的事情是什么？我们行善不可伤志。
제가 여러분에게 한번 若 물어볼게요. 不回心， 악을 행하는 사람이 낙심하겠습니까? 那 안 作 하겠습니까? 恶的人灰心吗？我跟大家问一下， 악을 행하는 사람은 作恶的 결단코 人 낙심하지 灰 않습니다. 心吗？作恶的人 주변에서 绝对 보잖아요. 不灰心的。 결단코 낙심하지 않습니다. 악을 열심히 행합니다. 他们热心的作恶， 그랬더니 어느 날 낙심했습니다. 可是哪一天灰心了？ 아무리 악하게 해도 악해지지 않으니까 就 낙심했습니다. 是你再让他作恶也是不 그래서 做， 아, 所以 나 灰 이제부터 心了。 악한 일 안 할 거야. 我现在开始 그런 不 사람 做 봤습니까? 做恶事，有这样的人看见了吗？大家， 악을 행하는 자는 결단코 낙심하지 就 않습니다. 是作恶的人绝对不灰心的， 선을 행하는 자는 낙심합니다. 可是行善的人就 여러분 灰 기도 心的。 많이 하시는 분이 낙심할까요? 祷告 잘하는 사람이 多的人 낙심할까요? 灰心呢，还是不祷告的人灰心呢？ 분위기 파악 못 하십니까? 大家是不是不能分 기도 辨吧？ 많이 하시는 분이 낙심할까요? 祷告多的人灰心呢，还是不祷告的人灰心呢？ 교회를 무척 사랑하시는 분이 爱教 낙심할까요? 会的人灰心呢， 대충하시는 분이 不 낙심할까요? 爱教会的人灰心呢？ 헌신을 무지하게 많이 하시는 献 분이 身 낙심할까요? 多的 안 人 하시는 분이 灰心呢 낙심할까요? ？不献身的人灰心 안 呢？ 한 사람이 낙심한다고요? 那不做的人灰心，是那 집에 样吗？ 아들이 있는데 이 아들이 공부는 안 하고 我的 하지 我 말라는 有儿 쓸데없는 子， 짓만 有 하고 一个 돌아다니는 儿子，他不学习，做 한 어머니는 교회를 열심히 다니는 권사님이시고 한 어머니는 有 교회도 一 안 个 다니는 母亲是去教会的人，热心的劝示；一个是不 여기다 去教 대충 会的 다닌다는 母亲。 사람은 교회는 오는데 기도도 안 하고 还有就 교회는 是 오는데 교인의 有 어떤 一个 그 人是 어떤 去教会 뭐랄까 也是 그 不祷 삶을 告， 살아가지 않는 다시 말하면 주님의 삶을 살아가지 않는 他 사람들을 不 얘기합니다. 过按着主的生活来生活，就是什么就是宗教人来这样去教会。 열심히 可 신앙생활을 是 하고 热心的 기도하며 信仰生 권사님은 活的 그 诠释 아들이 呢？ 공부도 안 하고 他的儿子不 세상적으로 学 놀고 习， 대충 在 대충 跟世上 살아가고 人一起生活， 못된 짓만 하고 还有 다니고 做坏 그 事。 아들을 보며 무엇을 할까요? 他看那个儿子的时候，是不为了他祷告啊，热心的祷告。 기도의 첫 제목이 아들에 대한 기도입니다. 祷告的第一个题目 새벽마다 是为了 기도의 儿子， 자리는 항상 나와서 기도합니다. 就是祷告的时候常常来祷告，为了儿子祷告。 하나님 上 우리 帝 아들 啊， 저렇게 내버려두면 上帝啊，就是改变我的儿子吧， 몸부림치며 기도. 就是说挣扎的来祷告。 그리고 방문을 열어봅니다. 还 그 有 아들이 여전히 敞开 딴짓을 하고 있어요. 儿子，看见儿子，但是这个儿子还是那样，这样的时候他会不灰心呢？ 낙심합니다. 就灰心的。 근데 아들이 잘못했어요. 대충 살아요. 可是儿子做不好 못된 了 짓만 하고 ， 돌아다녀요. 那他的 술이나 生 먹고 活， 담배나 피고 돌아다닙니다. 他的生 그러나 活 말아, 就 이만 是 네 인생 那个匆 네가 忙的 사는 过， 거지. 인마 내가 무슨 상관이 있냐? 아무 관심도 就 없습니다. 没有关系。 엄마가. 그 어느 날 아들 방을 열었습니다. 哪一天就是 여전히 看 못된 见 짓을 하고 있습니다. 看见他的 그 엄마 儿子 낙심할까요, 안 할까요? 做不好的事情，那母亲能灰心吗？为什么不灰心？ 어차피 저는 그런 놈인데 他就是那样的人。 뭔 얘기인지 귀 있으신 분은 들으셔야 되는데 有耳的人能听见才行。 한 해를 마무리하면서 낙심자들이 생깁니다. 就是这一个结束一年的时候出现灰心 왜 的 그렇게 人， 얘기를 해요? 저 양반 굉장히 열심히 하시는 분인데 낙심했다. 就是他也热心做的人就灰 열심히 心 했기 了， 때문에 因热心做了嘛，所以灰心。 교회가 이 지경이 됐습니다. 教会现在这样的 대충 情况， 다니신 분은 그냥 떠나면 그만입니다. 就是什么 이런 不关心的人离开就行了， 열심히 헌신하고 热心的献身， 이 교회에서 热 눈물 心的 흘리며 流泪的 신앙적인 祷告的人呢 떠날 ， 수도 없고 就是不能离 안 开， 떠날 수도 없고 也不能不离开。 도대체 이 교회를 어떡하라 但是这个教会该怎么办？ 기도합니다. 祷告， 하나님 이 교회 좀 불쌍히 上帝啊，可怜我们教会吧。 몸부림치며 他挣扎的祷告， 근데 1년이 可 지나고 是过了一年， 2년이 过了 지나고 2年， 3년이 过了3年， 뭔가 변한 건 就 없고 没有一点改变的事情， 낙심하겠어요, 안 하겠어요? 他是不是灰心呢？ 낙심합니다. 就灰心的。 그래서 믿음 있는 자들이 주의해야 될 因 것은 此，有信心的人要注意的事 오늘 情是 주님이 不要 그래서 灰 선한 心。 일을 행하는 자에게 因此，主向着行善的人说：“不要灰心。 한번 보세요, 낙심하는 거. 作恶的人不灰心，绝对不 근데 灰心。 선한 일을 행하는 那 자는 行善的人就灰心的。 그래서 주님 말씀하시는 因此，主向着我们说：我们行善不可上志， 선한 일을 若不 행하되 灰心， 낙심하지 말라. 到了时候就要收成。 그래서 오늘 주님 말씀하시기를 낙심하지 말고 因此，主 피곤치 向着我 아니하면 们说 내가 이름에 ： 你 거듭나 不上知，
灰心，到了时候就要收成。这时候是什么？开罗斯时间。我们1月1号就是11点见面，要做礼拜，这个时间是 Kronos。可是这圣9节里说的这个时候是什么？开罗是上帝的时间。耶稣什么时候再来？就是那个时候。你对那个事情不要关心，就那个时候，那就是主的时候。主说就是这个时候，那时候他行，就是来到这个地上的事情。在这个地上最冤枉的民族就是以色列百姓吧。他们出埃及7天的路能进去的上帝应许的地呢，就是流淌到40年。流浪40年，他40年当中受了很多的苦难。那么7天的路程能走的路，为什么上帝让他们走40年呢？申命记8章16节里这么说，就是什么？最后赐福给他们，让他们降低，最后呢，就是要赐福给他们。因此，这个7天的路程能走的路，让他们在旷野里走40年的路程。那骄傲的人能受福的话，世世等福也好，灵性的福也好。灵性骄傲的人接受那个体验上帝的能力的话，他就是陷入异端的。肉体来骄傲的人要得到名誉和钱的话，他呢因那个要灭亡的。父亲是很富裕的，儿子呢天天玩的人，他一点没有体验的，就是因着父亲他就过好的。我们向着这样的人呢，金筷子这么说。大家看见了这个金筷子们成功的吗？因此大人说父子不能过3年，这就是这虽然是不是真理，可是有道理的。贫穷不能过3年，为什么出现这样的事情？父亲是负责，就是世上的人都是什么自己的下手来看见的，以为自己是最高手，就是什么填满了骄傲。那么上帝这样的人能吃真正的福吗？这样的表现是很不好的。是万一大家是上帝的话，这样的人吃福吗？因此上帝呢就是谦卑的人赐福的。这里说谦卑的是什么呢？只仰望主，让我完全的仰望，让我完全的主。我的帮助从何而来？就创造天地的耶和华而来。带着这样确信的信心来，谦卑的低头的，上帝面前谦卑的低头的人，上帝给他赐福的。这样的时候呢，就是通过这个福，死的人能救活起来，在这地上能行福。因此上帝呢就是谦卑的人赐给福的。上帝呢就又决定了以色列百姓吃福，让他们迎着景象不能做行福的。大家想一想，就是7天能走的路程，让他们走40年。那时候谁更不好过呢？是上帝呢，还是
以色列百姓呢，不知道的话呢，你看见你的儿子来，好好的想一想。 고통받는 자녀를 바라보는 여러분이 더 고통스러운가요? 就是子女受苦的时候，子女更苦呢，还是看见的父母的心更苦呢？我选择的百姓，7天的路能走成的路，让他们过40年。这7天走也好，1天走也好，你谦卑的话，谦卑的话，上帝是能赐福他们的。可是他们经营的景象啊。 过了40年才能进去迦南地的，因此我们明确的要做的事情呢，就是什么？上帝所愿，建立上帝所愿的教会。因此，我们虽然是愿望，不要灰心，就带着盼望聚集了。 上帝所愿的事情，不是当场实现了才行啊！1年、2年过，3年过，没有成就。昨天我遇见了一个人，他跟我说什么时候结束啊？我对他说，我也不知道，这个事情可只能是父知道，是很渺茫的。 在前面带领的人赐给大家，就是有勇气嘛，赐给勇气才行。7天能结束，1年能结束，3个月能结束。就是不结束的话，就是你说撒谎了。这样的事情不能说是撒谎。这个10年以后结束，这样的话，这里存留的人哪有啊？ 大家参军了以后训练过吗？没有训练过的人不能说话。刚开始让他们做多事的话，谁能做啊？ 그놈이 털 하는 바람에 다 4번 또 타다가 8번 이러다가 200번 다 채워버립니다. 刚开始让他们做2遍3遍，一开始让他们做500遍的话，谁能跟着说呢？跟着做呢？因此，在前面的人说是要马上结束，这么说话的。就什么时候结束，谁都不知道。为什么呢？ 就是恶的人不灰心嘛。我常常说呢嘛，谁灰心呢？就是善的你，我们就灰心，这就是问题。就是他们等待什么呢？让我们灰心的，等待灰心。就是最后就是灰心的，这就是奇怪的事情。 我要做最后这个1周，我做完了，下周开始不来。就是什么射箭的灰心的魔鬼，让他高兴的事情，这是很可怕的事情。因此，以色列百姓流浪40年，最后赐福给他们。 여러분 쉽게 뭐 이직함 쉽게 들어오는 것은 쉽게 나가버립니다. 就是那个容易的进来的呢，这就容易的出去的。 여러분 로또 같은 거 당첨된 사람들의 후기들 이렇게 가끔 이렇게 뭐 신문이나 나오죠. 로또 당첨돼가지고 로또那个得到的人，他们的后期看的话。 也没有那么好的，有很多的都是他比以前更败坏了。听见了这样的声音，所以呢，容易的进来的，这不好的。那么我们的教会容易的改革的话。 那容易的编制有这样的可能性。我们怎能建立了这么美丽的教会，怎能再败坏呢？
有这个达到这个程度才行。 圣经里说了吗？为什么上帝让以色列百姓流浪40年呢？让他们容易的走的话，他们就是容易的抛弃了。容易的改革的话，就容易的抛弃了。上帝向着我们所要求的是什么？这时候不是灰心的时候，就是回向自己的时间，默默的回向自己的时间。那上帝所愿的教会建立的话，上帝建立好的教会，因着我误会吗？因此回想自己。上帝就是赐给了我们这样的时间。大家我们现在已经过了3年了。我们刚开始，可是不知道的人看见我们的话，3年中他们改变的很多，能看见了这一点，可是我们自己是不知道的。因此确认我们改变的面貌，以前是怎样，带着怎样的心情，可是现在是怎样。就是什么也有编制的部分，也有变化的部分，也有的。因此，真正这教会成为一个上帝所愿的教会，为了这些祷告，赞美、努力，这样的时候，你灰心的话都结束的。就是当然奉献了那么多，可是遇见了这样的事情，我们是太冤枉了，这个不用提了。因此就是灰心，就有很多的人都要离开教会，很多人都说要离开教会。教会是主的身体，就是什么主心痛的。就是大家看见心痛的主以后要离开吗？能那么离开吗？圣灵强烈的引导我，圣灵就是催着我，今天做礼拜以后，做最后的礼拜以后，下年我就走。因此有这样的人，圣灵向着我强烈的说这样的话语。结婚了，娘家的母亲有病了。你去照顾妈妈呢，还是你要逃跑呢？就是还是照顾她呢，还是要离开她呢？无责任的来逃跑的话，能行吗？因此需要大家的。来到教会的话都疼，不是大家疼，牧师也痛，因此互相帮助才行。没有你做好我做不好，没有这样的，互相鼓励。我离开就没事，离开就啥事都没有，这样想的话，谁关心这个教会呢？因此主命令我们不要灰心。那行善的人不要灰心。主就是这么说，我与你同在，主这样允许的。大卫打歌利亚以后受了很多的苦难，灰心了，灰心的事情很多，就是没做好没做错的人受的时候他就是灰心的。那时候大卫理解的重要的话语就是上帝与我同在的话可以的。
诗篇51篇11节里这么告白，主的灵不要离开我，所有的都离开也好，可是上帝不离开的话就可以了。过去1年就是走过了很苦难的路，大家都辛苦了，大家都很辛苦，很冤枉。可是主与我们同在的话，都可以的。主这个1年当中，主与我同在的事情多么多啊！我们也听见了这样的消息。今天抓住这个话语，不要灰心。必须到了时候，主就成就。主就是给我们这样的应许，大家用信心来得胜。必须要造成主所愿的美丽的教会。灰心的话不行。我们站在世界的末了，教会有这么臭就有味儿，这就是世界的末了。我们站在这世上的末了，不要灰心，就是自私与罪征战。因此我们在天上与主相见的，这就是我们的盼望。这1年中大家与我们在一起，就感谢，真心的感谢。来年再见的时候，更有力量的面貌来，带着盼望来遇见吧。Happy New Year。祷告。我们一起祷告的时候，上帝啊，真累呀，很累呀，我很冤枉啊，就是背痛啊。上帝为什么这么不好快的结束这个改革呢？这样冤枉。因此我们灰心，因此我们就想离开教会。可是主赐给我的护照有这个使命嘛，我要最后位置要顺从，可是很难很累。上帝赐给我能力吧，力量吧。虽然这1年上帝引领也是很感谢的，可是前面的路程上帝赐给我们能力吧。一起祷告。